就是越南，好漂亮。周末从南宁自驾去了一个最近很火的地方——重左蓝洞咖啡。一下车就被这一整片的稻田吸引，远处是山，旁边是田，已经有一点从城市切换到重左山水里的感觉。一开始我以为它就是一个比较漂亮的咖啡店，最多是在山里有一点景观的那一种。但真正到了以后呢，才发现它其实更像是一个被咖啡包装起来的自然景区。先买个门票，它呢是含有一杯喝的。而且它整体的设计还蛮舒服的，不是那种很生硬的网红打卡点，它是把蓝色的品牌视觉放在山水、植物和稻田里面，看起来是很有设计感的。进门以后是先穿过了一个芭蕉步道，这两边都是大片大片的芭蕉叶和植物，一下子就有那种热带雨林的感觉。我还蛮喜欢它这个安排的，它不是一上来就把你推到打卡点的面前，而是先用一段绿色的小路慢慢把你带进这个环境里。往里面走呢，就到了溶洞咖啡区，这里应该是很多人最期待的一个地方。洞口有一点雾气，加上天然石壁、蓝色灯光和天然溶洞改造的这种吧台，真的会有一种走进秘境的感觉。饮品的话呢，如果你跟我一样要一直边走边拍，可以选一个拿着比较方便的。但是如果想拍照好看呢，可以选蓝色的气泡水和抹茶拿铁。拿完饮品之后就可以继续往下走，这条路会有喷雾，还挺凉快的，配上这些灯就很有朦胧的氛围感。这个灯好漂亮。到这里呢，已经能听到瀑布的声音了，视野也突然变开阔起来。这条河对面就是越南，只有3米，跳过去就出国了。这里也是我觉得它最特别的一个地方，它不是单纯做了一个可以打卡的漂亮咖啡店，而是把边境、瀑布、喀斯特地貌这些重左本来就很有辨识度的东西放进了一整个的体验里。你可以坐下来喝东西，也可以沿着河边慢慢走，听听水声，吹吹风，拍拍照。而且园区它就只有一条顺着的路，全程轻松不累脚。但因为重左天气真的很热，所以建议大家一定要做好防晒和防蚊。沿着瀑布走还会有很多设计好的打卡位和休息区，像是画框啊、秋千这些随便拍真的都很好看。还有这个在半山腰的长廊真的很舒服，凉快安静，景色又很好。穿搭上我会建议穿浅色的，像白色、蓝色、卡其色这些呢会比较融入整体的环境。里面还有一间餐厅可以吃越南粉，所以其实可以把它当成一个半日游来安排。我觉得这里呢比我想象中要完整的很多，它不是一个拍完就结束的景点。68买的不是咖啡，是这一片山水的入场券。逛完蓝洞出来，我们在景区附近吃了一家越南火锅。热了一整天之后呢，这种酸酸辣辣的汤底还挺开胃的，有点越南风味。我觉得精华其实是在这个小青桔和秘制的酱油里面，吃完会觉得整个人又活过来了。作为蓝洞之后一顿顺路的晚饭是挺舒服的，所以如果你在南宁周边或者最近有计划来重左玩，这里可以考虑放进行程里哦。